Hello，大家好。那这个影片呢，主要就来今天就来跟大家讲解一下，零三到一百零，不是零三，这个101年大学学测的数学考科。那我很久没有解这些题目，但是，我最近想要解一下。那我刚好讲一下我的，顺便分享一下我的频道。那这频道主要是英文教学，然后主要就是讲大学的微积分啊、线性代数啊。还有一些群论啊，还有到更难的啊，代数、托福、代数几何基本上都有。那主要是英文，那这次我就来讲一下中文好了，刚好最近也没人在讲，所以我们这个影片就先把单选题全部讲完。好，那目前这个是我自己的解答，OK。所以我们来一题一题看吧。好吧，我看一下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。好，第一题。OK，一步一步来。第一题就是问，给你 a 是1203，那问你说这个 a 的四次方是多少？OK，那这个题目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做，对，因为 a 平方大家可以算嘛，就1001203，然后就1203，所以就直接算。那因为大家没有读大学，其实有公式可以算，但是不过就是一跟九，然后这还是零，所以你就算一下，这个就多少？二加八，二加六就是八。好，那下一步就是 a 的四次方，所以就是1809平方，所以是一，然后9981嘛，然后这个就是可以算一下，就是一乘上八，然后八乘加上八乘上九，一乘上八加上八乘上九，所以是。八加八就72，所以这是80。OK，所以答案应该是 A、B、C、D 加起来就是一加80加81，所以162。OK，所以第一题选 B，选 B。好，那第二题。第二题，这个题目，这题目还蛮讨人厌的。他说五项实数序列呢，log 十三十，第一项是 log 十三十六，但每一项要大于一，所以这很重要，这个是关键。每项相邻两项中有余数是定数两倍，A5 有多少种可能的值？OK，那我来稍微讲一下，这个题目其实是这样，你第一个是这个嘛，这是你的 A1 对，那你 A2 有可能是它的两倍，所以你的两倍就是 log 十三十六平方。或者是 log 十，三十六的开根号对，因为是二分之一嘛，所以是开根号，所以是六。啊，log 十六就比一小，所以不可能。OK，所以其实第二项只有一种可能。那接下来它又有可能它的两倍，所以是三十六的四次方，或者是它的开根号，所以就三十六。OK，好，那接下来又有可能是它的两倍，所以是它的三十六的，比如八次方，那这是 log 十的三十六的四。平方嘛，那这个的 log 十三十六两倍就是这个，然后 log 十六对啊，这个又没有，因为 log 十六又比一小，所以这是我们的 a two，然后这是 a 三，这是 possible 的 a 四，对，那最后就剩 a 五嘛，所以就是 log 十三十六的十六次方，所以这个一定是比一大，对啊，还有 log 十的三十六的四次方，啊，这个就三十六，然后这个是 log 十的三十六，所以最后有几个数值？A 五 possible 的 A 五有几个？有三个，答案就三个。好，那好，我们就选三，所以答案应该是第一个。OK，那这题问说，我觉得这个有点，这样有点难处理。我干脆用 snaps 把图拼一拼。好，那他说锐角三角形，那 PB 都与圆相切，他跟你讲 BPC 是什么？BPC 是 theta 对不对？所以这是 theta。那这个是他问你说，如果 cosA 是多少？对，那这个是圆点嘛，所以啊，你切这就90，所以切这就90。啊，这个角是什么？这个角就是派减 c 的。那这个角对不对？这圆周角是圆心角一半，所以角 a 就是二分之一的派减 c 的。那么 cosA 就是 cosine 派 two 以 two，divided by two 减掉 c 的 divided by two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有时候讲英文，因为频道是讲英，常常讲英文，所以是 sin theta divided by two。
OK，所以答案就是第三个。好，这个题目其实还蛮简单的。然后第四题呢，这个第四题这个题目是说 AB 都是不为零的向量，二 A 与 AB 张角，不不不，就三 A 二 B 张角。OK，那这个很明显嘛，因为我可以用 A 跟 B 去张成一个向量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会把 AB 当成基底，所以二 A 加 B，A 加 B 所张成，基本上就是说行列是二一一二。这个时候你算出来应该是三，对。那它会有一个 proportion，它会正比于某一个，所以三会正比于你的答案叫做六，所以你就知道应该乘以二，对。那你现在这个是三 a 加 b，a 加三 b，所以就是三一一三，对，所以算出来是九，算出来是八，那就记得加绝对值，算出来是八嘛。那所以这边是三乘以二变六，对，所以就是八乘以二变16，所以答案就是第五个。基本上这个题目就只是考这个，基本上就是行列式啊。那你如果不这样解，你用外积解，就是 cross product，答案解出来也就是也会是16。啊我就不解。第五题说，f(x) 是三次多项式，那满足下一 f 除以不不不，于是，那问你 f(2)OK，那这个题目，它好像也没什么东西，因为你需要知道是什么，你需要知道它是三次多项式，三嘛，所以 f of x 乘上 x 加一是一个四次多项式，那它又写它除以这个东西，所以它除以 x 三次方加二。那这里是因为这是三次嘛，这是四次，所以右边一定是某一个你不知道的一次项，叫 a x 加 b，它跟你讲于是 a 加 2，a 加 2，所以你有这个奇怪的公式，奇怪的结果。好，那这样做其实就讲完了，为什么？因为 f of 零是四，OK，这告诉你什么？这告诉你，你把 x 代零，所以你就有 f of 零，b，x 是零嘛，所以是二加上。二会等于四，所以 b 会等于一。那你又知道f of 你无聊好了，你带负一，对，其实你不用的，你用 s 是带负一，所以这告诉你负一加零，对，会等于零嘛？所以负一加一，会等于负 a 加 b 一加一，对，所以这是 x 是负一嘛？会等于零，对，这个等于零嘛？所以这告诉你，因为 b 是一。对，b 是一，所以你有负 a 加 b 等于负一，所以 a 是a 是什么？b 是负，b 是一嘛？你把它乘过去就是负，所以这，OK。所以实际上答案是什么？所以实际上我把它擦掉，我把这边擦掉。实际上我们已经解除 a 跟 b 了，对，那就。就好像也结束，就是 f(x) 就是2x 加一，然后 x 三次方加二加 x 加二除上 x 加一，OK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，你接下来就带 f of 二，对，那就把它丢进去，所以就是五乘上十加上。四除上三，对不对？你就把 x 大于二嘛，所以这个答案就是三分之五十四，不是对，三分之五十四是18。OK，太棒了，好，那我们来看单选最后一题。单选最后一题，我觉得有点 tricky。我一开始想的时候，可能也想不出来答案是这样，就是因为这个题目其实蛮机车的，我觉得这个题目要画得很清楚。或者你不用画清楚，但你要就是有点 idea，所以这个是你的，你有，我们先不要，我们先画六边形，所以你有 A 嘛，这是你的 A，这是你的 D，对，然后你说它是一个六边形，所以这是三嘛，这是三，所以你在想这个是三，对，可你不是画在这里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六边形是斜的，所以你有一个点是，你应该是以周长是三的时候画在这里。不是边长三的时候画在这里有一个会有一个点，这是你的 B 嘛，然后它对面有一个长得很近，就是 D 好了。其实这个位置上不是并不是画得很好，所以 A B C，然后有 E F，那你不用管这个，因为上下是对称，所以我们把它稍微再画一下。好，这图其实可能画的不是那么精确，因为我们等下我觉得等下要算实际上数值你才知道。好，那。
那我们换个颜色哦。他说这是椭圆嘛，大家知道，所以这是4。啊，根这是4。啊，根号七在哪里？根号七是什么？2.449。啊，这问你这个点是多少？所以你这是3嘛？啊，你这是这是60对，所以是30。所以这个高度是，这个高度是60对到的，答案对，就是二分之根号三乘上3。OK， 那这明显嘛，二分之三根号三是会小于等于根号，会小于根号七。这很明显，因为你可以把它乘进去，你就得到4/27。对，会小根号4/27，但会小于等于是根号七。OK， 所以。实际上来说，它会小一点点，意思是说，它等一下这个点，等一下就会接到这个点。好，那现在来了，它有2种接法，对。其实严格来说，它有3种接法，一种是接法一，一种是接法二，对，一种是接法三嘛，接法三就刚好摸到这个点，还是怎么样之类。所以答案呢，所以你要，所以现在就是这个点是关键，对，因为我要知道它到底有没有摸到这个，如果没有摸到就是零啊，有摸到就是，如果刚好摸到一个点就一嘛，啊，没有摸到就是二。啊，因为它四边对称，所以如果它摸到2个点的话，就是2×4，8个。OK，所以这个点是关键。那这个点的高度在这。那这个点呢？这个点，这个点的 x 是什么？当然就是三乘上，比如30度对应到就是1.5，对，就是3除以2。那这个时候椭圆的高度是多少？所以如果 x 是3除以2，那椭圆的高度就是4除以9，然后乘上16，加上 y 平方除以七等于一。所以这告诉你 y 平方除以7是64/60-9，所以就是55。所以 y 是55×7，然后除上8，开根号，对，这是你的高度。那这个高度是3根号3除以2，所以我的问题是55×7，刚好55×7除以8，跟3根号3除以2谁比较大？那这个意思就是问55×7跟64。根号这个跟根号27除以4谁比较大？OK，那你就稍微想，我这样讲，假设比较大，那这就16，所以我就算55×7跟27×16谁比较大？哦，所以75×35，75×35385，那这27×16，所以262216172，所以是23，4，对。所以这蛮机车的，意思是说这个其实比较高，所以意思是说它其实会从这里走到这里，意思是说它会跟它摸到2个点，那你这边会摸到2个，这边也对称嘛，所以这边会摸到2个，这边也会很奇怪的摸到2个，这边也很奇怪摸到2个，所以总共是8个。OK，好，那影片就是这样，这大概就是所有单选题。好，那下一部影片就讲多选题啊，我再讲一下，赶快订阅，谢谢，希望大家尽快订阅我的频道喽。